在海边150块的海鲜自助吃到爽是什么样的体验？牛排、海鲜、大虾随便吃，开动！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晚上我们3个没什么事儿啊，去海边吃一顿海鲜自助。3人行吃过有史以来最贵的一次自助，186块钱一位啊！咱仨去拿那味儿，就在后边，走吧！就在这个大酒店里面啊，一副咱们消费不起来样子，太豪华了，走吧。刚才看门口停了一辆大 G， 哎，哦，旋转门，快高端的。自助今天酒店没有自助，这个是只有周5和周6有。周6。今天我们3个一定要吃到海鲜自助啊！打了个车去30多块钱。这家自助是151一位，里面看着种类也挺多的。我们现在正在路上。对，威斯汀那个还可以是吧？威斯汀也开的时候也可以，海豚灯也可以。一样啊，都是旋转门，挺豪华的这里。我已经闻到那个海鲜的味道了，饿了。现在找个地方上个厕所。先去上个厕所。小虾我不成，我就成大的。这个是佛跳墙啊，兄弟们！哟，正好3份儿，1人1份吧，咱仨。哎呀，兄弟们敞开了吃。脱了挂，哎呀，够了吧？影响战斗力。这确实也是我们吃过最好的一次自助啊，种类是真多，不仅有海鲜啊，而且小吃也特别多。生蚝挺大的，这个里面就是一整只大虾啊，裹着的。生蚝挺鲜美，真不错。这个好吃，这个好吃，这个也好吃。其实我在成泰的路上我都尝试过了。咱们3人行也算长见识。这一顿应该吃的挺舒服的啊。牛肉、大鸡翅。干杯！干杯！这生蚝看起来一大盘啊，但其实里面没有多少肉，要不再盛一盘吧？行，生蚝还真没了，哇，盛了一盘扇贝，扇贝也行。打小没吃过这个海参，今天也是尝到了。海参一般，说实话，这是我们这一堆里边感觉海参一般。海参人家是主要是补，营养价值高。哇，这生蚝个儿真大。阿峰最爱的糕点，蛋黄。还有5分钟收餐啊！我们看看还有什么可以盛的皮儿来点儿。不吃了，今天吃海鲜吃的太多了，这个猪蹄儿干不动了。又盛了一盘烤鸭啊，这烤鸭味道真不错，跟外边一个味儿。对，我刚才尝了，跟那种北京烤鸭也差不多做的，确实挺好吃的。还有火龙果挺甜的。上个厕所哎，朋友们，现在我们已经吃完了啊，出来了。撑死我了，这个。哎呀，搂的是挺爽的啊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吧，咱们下期见。